起来访问啊，喂，我亲也是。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玉柔，我是常耀。有鉴于毕旅已经快到了，我们要进行一个活动，这个活动就叫武松打呼。各位同学记住哈，是打呼啊，不是打虎。对，我们班上会打呼的人真是特别的多，所以呢，只要有人在毕旅打呼，我们就会出动我们的打呼小组，出来制裁你们。到底有没有人会在毕旅打呼呢？我们看下去。喂，讲话哦！我哪唔爱讲话啊？干这唔对意。喂，啥物物件？啊，隔壁有人咧讲哦。等下我听看卖咧。哎呦，我真惨嘞！好啦，我等下帮你处理啊，好啦。师傅，隔壁有人讲啦。处理一遍。OK。我在上面讲哦。哦，就是那一个啦。对，那所以。哦，最后。等下，慢上点。3、2、1。我在中没有，中没有。不行的。有点。出门。你们刚刚打我了。你看哪里讲就差。我讲。我讲。无咧。又是你讲啊！你是咧讲迄种笑话？我你们这就不啊！又回到最初的起点，记忆中你青涩的脸，我们终于来到了这一天。桌垫下的
老照片，无数回忆连接。今天男孩要赴女孩最后的约，又回到最初的起点，呆呆地站在镜子前，笨拙系上红色领带的结，将头发梳成大人模样，穿上一身帅气西装，等会儿见你一定比想象美。好想再回到那些年的时光，回到教室座位前后，故意讨你温柔的骂。